用油琳琅满目，而棕榈油虽然不是一般家庭常用的油，却是长期使用在加工食品上，传送带就可以将它们送进炸锅中。需要高温油炸的品项几乎都是使用棕榈油，仔细看泡面、饼干、巧克力、冰淇淋成分标示上通通都有它的踪影。一旦这种油品沦陷，那么等于我们每一个人都会吃下孤单。值得注意的是，我们台湾的边境检验未见棕榈油的查验记录。根据国外调查，21年内食品有苏丹色素被验出836件，其中棕榈油高达207件，甚至高于辣椒粉制品的168件，占据最大宗。棕榈油本身的特性呢，它其实很耐高温，然后延展性也很好，然后保质期也长，而且相对来说的话，价格是比较便宜的。2020年，加拿大食品检验机构认为食用棕榈油添加苏丹红会造成消费者过敏症状。2021年，非洲加纳食药署宣布苏丹红是非法食品添加物，具有毒性，禁止在棕榈油添加。而国内目前红棕榈油的状况呢？总共有7批自售端已无效期内的红棕榈油，针对各国输入的红棕榈油，海竹批抽验苏丹色素。这7批红棕榈油共计13051公斤，已经通通卖光，恐怕已经吃下你我肚里。食药署只承诺未来会逐步抽样，民众吃进去多少也没人在管。记者于胜兴、郭一轩台北采访报道。